think I'm gonna rock, I think I'm gonna roll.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方大同。我在9月28号呢会发我的最新专辑，叫做《西游记》JTW。而且这张专辑是个很特别的专辑，因为是双碟20首歌，应该说是21首歌，因为有一首是 bonus。那所以这张专辑其实有很多很重要的音乐上的想法，我很希望大家啊可以来支持这张专辑。我的演唱会名称叫做 KKBOX LIVE 方大同 JTW 西游记新歌首唱会。会唱不是会唱首歌新记游戏 WTJ 同大方 EVILXOBKK。 其实 JTW 是短版的 Journey to the West。今天早上八点，今天听的第一首歌是我专辑的其中一首歌，但是还没不能透露。台湾料理哇，好难，太多了，但是我很喜欢葱抓饼，手抓饼，永康街的。悟空、悟天、悟串，哪一首是你的歌？悟空。可以唱一下。那个是啊。啊，你是那个是考我的， yes. 啊，这是我的歌吧？无所谓，哦，对，为什么你会爱上我？太多了，你说了也不能透露，因为到时现在透露了，到时也没惊喜了。对，你们再看吧，以后表情啊，表情而已，对不对？我的演唱会名称是，会唱首歌没有好 ，KKBOX LIVE 方大同 JTW 西游记新歌首唱会。